先来看看饭回答了，看起来很漂亮哎。它其实我觉得看起来好有特殊的规则的美风味丽。而且为什么它的海苔在发亮？是啊，没有，海苔本身有麻油，对，烤的时候有淋麻油的。对，麻油加盐巴盐，对，蛮带着。你还蛮厉害的，连上嘴唇的海苔都有办法舔上来，好灵活。看起来不是特别让它没有很厉害的那种，没有像他讲的那么异国风味，有点像麻油饭，就是很像硬把白饭跟泡菜捏在一起，非常像剩菜做出来的东西。没有，因为泡菜可能稍微韩国的泡菜是味道再重一点点。很像早餐店出来的东西，好奇怪啊！来给柯老大吃吃看。哦，好。其实我觉得啦，就是因为这种东西因为太稀松平常了。如果一般韩国或日本人吃的话，他会放一点 cheese 片给他的话，会来得更好。在冰箱里面有 cheese 片。哦，我们刚没看到。有点太平淡了。对，因为就是太平淡。那你要让这些东西更浓郁的话，就是有时候会加一点那个 cheese 片放进去，会来得更好。你要不要去拿 cheese 片来帮你加分？那边有啊。好，那 Joanna 现在正在取材的是什么？就是因为我常常做菜都会剩下一些蔬菜，剩下一半。那些一半的东西呢，我就会做一个很简单的烘蛋。那平常烘蛋都是要用烤箱烘嘛，对，所以我就发现了，如果用不粘锅这种好的锅子的话，它就可以在这里一次完成。然后我们用一边煎，然后一边烘。焖煮的方式，女生在节目上做这道菜很危险的，因为在打蛋的时候，手臂的肉会晃得非常严重。所以她今天有一点袖子可以遮住。对，她应该。所以你穿这个衣服就是为了要遮手臂的震动吗？其实我平常没在管。她打蛋的时候上衣会一直往下走吗？应该不会，因为它这边有2个肩带。对，只是今天的桌子有点矮。我们注意的重点好。所以宋敏琪在加工是把 cheese 加上去啊。对，我觉得这样的话，你吃比较会有味道一点。要不然因为它泡菜放的量也不够多，然后它的海苔放的量也不够多，所以它纯粹就是一个白饭而已。是。他也会。他没有撒出来怎么办？柯老大受到威胁。哇，他完全接了哎！再来一次。来啊！眼睛。没有啊。他踢馆了，柯老大。我不是。它完全没有掉出来哎！真的哦。那陈德烈带来锅子太烂，害我让它掉出来。真的吗？可能东西比较多了，我刚刚的东西比较少一点。对，重量不一样。掉，大家评分。我就先把蔬菜炒香，然后这个蛋里面。他今天的菜看起来不错哎。就是比较不容易失败啦。然后我在这个蛋汁里面加一点鲜乳。这样等下烘起来的时候会比较滑一点，不会烤完以后它会变硬很紧实的。它要打蛋了，对。你肌肉运用的很好哎，所以你腋下要用力，对不对？手这里像打羽毛球一样。它有紧绷的肌肉在打蛋啊。好，然后一定要加一点调味料。那个盐不会很咸哦。不会咸。对，你可以尝一点看，那不会很咸的。多一点好了。为什么 Joanna 出的美食书的菜名都这么长啊？因为我想要交代清楚一点里面有什么。OK， 所以你现在已经……我刚刚已经把蔬菜炒好，然后蛋汁淋上去，然后现在调成微火，然后盖锅盖让它慢慢的烘到它熟为止。你要把它烘到蓬蓬的感觉吗？其实还好，只要到表面上摇晃的时候。蛋不会晃来晃去，熟了就可以了。OK， 因为它有一定的厚度，所以它一定是出来的时候会像蛋糕这样子，会有一点厚度。所以这道菜会失败，会失败在哪？如果会失败，就是底下的火控制的不好。其实如果你在家里面的时候，就是说你炒到把蛋汁进去，炒到半凝结的时候就丢烤箱，就不会失败。对，一般他们也是这样做，只是因为在节目上的关系，因为那个锅子没办法进到烤箱里面去。你曾经做给别人吃过吗？这个通常都是自己啦。
费了那么大的功夫做给自己吃。因为以前在国外都是一个人住，所以，对啊，所以自己做菜给自己吃还蛮习惯。所以也要动阿妹的小手指吗？要注意啦！你可能需要10根手指，陈汉典可能不一定需不要唱，不要唱。